几分？55分。我又提前了开播时间，哈哈哈！安，欢迎 Tom， 欢迎。Hello， 晚上好。等一下，这个有点太低胸了呢。不可能说很性感吧？不能说有学一个人讲话的方式。夫妇猫欢迎，比帆欢迎，小易欢迎，卡杜好欢迎，凌晨对晚安，亚楠欢迎，阿丽好漂亮，谢谢你们。晚上好汉 ，Hello Log， 晚安梦汉 ，Hello， 喝水跟你拼 ，Hello， 阿丽很漂亮，谢谢，于轩欢迎，晚上好，今天有出门吗？没有，出门一下下，但是就是去买个东西而已。阿顺欢迎，阿哲欢迎 ，S O B A 欢迎 ，Seven 欢迎，怡俊欢迎，顺晚安。阿哲欢迎，木木的爸爸欢迎 ，Seven 晚安 ，Seven 买。哎，为什么 ？Hello， 哎，欢迎台什么台客帮欢迎，原来今天有开。哎，因为那个啊，就是我昨天不是有 po 现实动态嘛，阿丽打扮那么美，我今天有打扮吗？而且我今天穿的是一个随便的衣服。肉腐晚安，贝贝们你会吗？晚安，玉人晚安。丹真晚安，小子晚安，玉人晚安。今天就是随便穿，而且这个是我新买的一个衬衫，短袖衬衫，是我一直想要买的衬衫。对，但是它好像会有点露胸。随便的都这么美，谢谢。项链很漂亮，谢谢。它这上面写那个 Lucky Day， 是什么 Lucky？扣子扣好 ，sorry。Hello， 云水蜜桃欢迎。Hello， 有 KK 欢迎一二三。晚上好，各位晚上好。307班长戴吉欢迎。志祥欢迎。杨哥晚安。阿丽头发真的长。长的很长，我最近就不想剪，要把它留长，就是不要再动它了，不然等下它被我越剪越短就惨了。Hello LJ， Hello 爱吃的叔叔欢迎自强， Hello 雪冬欢迎。啦啦啦啦啦，智商。闪亮闪亮欢迎。你是干嘛让他刘海也要长了嘛？长很多，但我今天有稍微的剪。晚安，浩毅，晚安，甜甜，思远，晚安，神推，晚安，凯哥，欢迎，阿翔，欢迎，晚安，乐库拉，现在长度好可爱，谢谢你，玉人，柚子，欢迎，乌米奇，欢迎，老婆，我爱你，你有病是不是？R， 欢迎。我跟你讲，他就是这样，早上吓到我，而且你知道吗？我跟你说，有一个卡通长得跟他很像，就是耳朵也是大大的，我不知道那是，反正就是妖怪类型的那种动物。他早上就这样，他会这样啊，就是他会这样，类似这种，就是会这样，然后一直看着，这样等他回去。哼哼哼，哈喽，晚上好，谢谢北原神态的团子。谢谢木木爸爸的海哦，四月晚安，晚安熊熊，哎呦晚安，中田晚安，晚安晚安，谢谢夫妇猫的团子，哎呦哎呦哎呀哎哎，哎木木，我们是什么时候开始养的？五月十三，哎6月13。6月13今天回来的。好了，梦梦，你要晚了，哇嘞！好生气。Hello 准 ，Hello 怀啦，敏勋欢迎，志宏欢迎，哎呦哇，新的团子，今天阿里好漂亮，谢谢乐谷，谢谢哎呦哇的团子，七儿欢迎，今天头发很顺哦，有洗头呢，没有啦。雅素欢迎，晚上好，威如谢谢你的玫瑰，麦克欢迎，看好你，谢谢威如 ，SP 欢迎，
阿树欢迎，Hello 四推欢迎 ，ARK 哥欢迎，叫蛙第一名欢迎，嘎比欢迎，妖怪母羊熊欢迎，哎呦喂欢迎，鬼熊欢迎，田中田欢迎，晚安晚安各位 good night， 晚安欢迎晚安，夏谢谢你的夏日祭典赛，阿丽今天看起来很好看，谢谢草莓酱，因为有好好休息，状态都是特别棒的。六五八欢迎，男孩欢迎，家长欢迎，晴天欢迎，杨哥欢迎，六五八欢迎 ，Y I 令晨欢迎。晴天，有人在听你吉他哦。是要祝福庆祝什么吗？没有啊，没有庆祝什么。阿里草莓，谢谢。洛基洛夫欢迎，谢谢隔壁的祭典。Hello 晴天欢迎 ，Hello 六五，谢谢大家的礼物。今天很美，真的吗？真的吗？怎么那么夸张？六五八欢迎，我只不过就是化了妆而已，就说我很美。大家要多化妆。今天想唱歌，唱歌。阿木，白木，男女孩对我说说。你昨天没有直播，对我昨天有改，因为突然家里有事。牙树欢迎，谢谢妻，你说我妻子。桃花哥欢迎，七欢迎，桃哥嗨，晚上好，谢谢木的爸爸，国王小火箭，还有国王小火箭，谢谢本丸的看了你哦。小乔欢迎 ，J 欢迎，四样欢迎，晴天谢谢你的玫瑰，七四样欢迎，卡丘欢迎，六五八谢谢你的团子，哎呦哇赞，赞赞，木木变白木，他本来就是白木，拉古拉谢谢你的四叶草，乖乖欢迎，晚上好，各位晚上好，对，他就是一个白又白又木的小朋友，啊，开心欢迎，小梁欢迎，今天的阿丽也哦好谢谢 ，JT 欢迎 ，JJesh 欢迎。木木爸爸在一只火箭，真的火箭。今天两个小时，对。男女孩对我说说说 ，Hello， 欢迎晚上好 ，Plus 欢迎。我先想要唱什么歌好 ？Hello 九九九，欢迎，心情在丢好，开玩笑的不要丢了，夏日祭典，谢谢乐古拉。欢迎，谢谢嘎壁的海鸥，思梦梦欢迎 ，Hello， 勾魂欢迎，龙的传人欢迎，阿木你在干嘛？卡波猫欢迎，他真的是疯子哎！以后别做朋友，强生欢迎。最近都学很多副歌。以后别做，笑着着带过最好的朋友，有些梦不能说出口。就不用承担今天你的心痛。司马徽欢迎，准夏欢迎，木木你在嗨什么啦？是不是你要唱歌？晚上好，阿 B。等一下我回一下可爱团。Hello 玉人欢迎 ，Hello 静博欢迎 ，Daniel 欢迎。Hello， 就不用承担。你还好吗，朋友？一二三，牵着手。谢谢柠檬的祭典赞，保温瓶欢迎。木木爱玩，你们刚好听到他一直叫吗？超吵的，真的是。等一下哦，以后也
觉得先等一下，我还没练这首。但我今天是预练那个什么？等一下，我想想。其实阳欢迎，卡拉欢迎，仔仔欢迎，玉人谢谢分享，佩轩晚安，佩轩，思雨欢迎，坏皮皮欢迎，四叶兔欢迎，男孩欢迎，晚上好。等一下，我先想一下怎么唱。对哦，明天傍晚车窗。向左向右右右这首歌好久，右向前看，爱要拐几个弯，我遇见谁会有这样的对白，我等的人他在多远的未来，我听见风，哎呦，我今天经典歌哎，我先想一下怎么唱。Hello Ken， 欢迎子弹，欢迎呱呱呱，欢迎。Hello， 这首歌真的很久。阿丽喜欢周兴哲的歌，喜欢啦，我也都喜欢，最近有在听，但是我还不会弹他的。等一下，我遇见谁？我遇见，我觉得要等一下，因为我都会先听那个。人家谈阿君，欢迎 CZ 一零三，欢迎。Hello， 小火龙，晚安。我听见冬天的离开，我在某年某月醒过来。我想，我等，我期待。他好像也没折那么多哎。Hello。他没有夹那么多，静静欢迎。他上面有夹那么多个，所以他是听见冬天的离，不对，有收到你的圣诞贴，收到了，喜欢吗？穿起来怎么样啊？舒服吗？有开心吗？那个 logo 是为你们而设计的，就是。我那时候就是请我朋友帮我一起就是设计，但是我给他我想要的感觉，然后刚好朋友也有就是找到我想要的感觉，然后就是我那个圣诞T的最重要的是因为那个框框里面有你有我有大家，就是有小布布，然后有喜欢的吉他，然后还有我在一直在陪着你们这样，所以就在那个框框当中设计理念，喜欢喜欢超喜欢。你是定什么号啊？像我一定就喜欢穿 oversize， 所以就喜欢穿到 A 楼什么。冬天，我想，我等，我期待。我黑色衣服好多，又多了一件。我其实那时候想要白色，但是因为我怕蚊子会被压到，所以我觉得我就想说好黑色好了这样。我也收到阿里的衣服，喜欢吗 ？N 号好 ，N 号也是感觉就是 over 的感觉。喂，我不可以咬那个。我遇见谁会有怎样的对白？对啊，我那时候想说黑色感觉大家也比较
不会用脏，因为我是一个很爱买白 T 的人，但是你们知道我的白 T 有十件，有大概九件都会被我用脏。我妈，哎，你在被我打哦。当然喜欢，原本是想穿去的，没关系，没事的。还有机会，我们会常常遇见的，未来的每一天。谢谢灰灰的守护林，谢谢，哎，欢迎金好，金好娱乐，欢迎。出事了，木木，这个咬我的吉他架，真的是，真的是白木木哎，你这个。我遇见谁，谁会有这样的对白？我等的人，他在多远的未来？我听见风来自地铁和人海，我排着队拿着爱的号码牌。其实我这首歌就是想今天要练给大家听。好，我好像练得 OK 咯，我好像练得 OK。请阿力怒吼你，可以不要 怒吼你们吗？我其实不想花那个力气，你知道吗？我最近骂木木骂到我快要晕倒了，我真的是每天被他搞得快要疯了。这是个狗，他现在被我宠掉，他好像可以，就是因为我其实通常都是会给他放笼子之前。因为那时候他还不习惯，所以他在笼子里面很乖，然后也会自己定点大便尿尿。结果我今天早上只是出去个几个小时去办事情，这样我回到家，我真的我那时候就是说，我就大叫说妈妈，我这样，然后他就吓到，你知道他干嘛？他咬尿布，因为他有一间厕所，就是他的空间是有一间厕所跟一间房间这样子，他把那个尿布给我咬烂，咬烂就算了，给我尿在那个什么他的房间，然后我就。他的棉被，他的窝，我全部给我拿去洗，都是他的尿味，然后我就生气，我就说你要这样搞我，是不是？我只是出去几个小时，一两个小时。晚安，晚安，赖钱，赖钱是谁？第一次看到 ，Hello， 晚上好。恋爱不行啊，阿力。然后我就发疯，我就说，因为我平时在家里都是，因为我没有，我前几个月都真的都在待在家里陪他这样，那个就算是狗笼。然后因为我通常早上起床我就会在外面吃早餐，然后放他出来我家外面空间让他走一下散步玩什么的这样子，然后他就给我养成习惯就在外面，他不喜欢在他的笼子里了，所以他现在就是在笼，我把他关在笼子，他就在那边一直叫，然后结果我出去两个小时他就把家里搞成那个样子，他自己的笼子搞成那个样子，然后就发疯了，然后我就骂他，我就打他，打他屁股，然后我就把我今天就一直关在家里面这样，然后现在才有那么有活力，因为他今天一整天都被我关着，然后现在就是超级吵。他现在这个，晚安，肥的牛油欢迎。所以就是大的，该讲的坏话，这是狗。这是都不是狗，这是头猪。佩君欢迎我打屁股，那还是用狗声好了。算了，我不要再讲了，我头会晕。因为我今天看到那场面，我真的是，如果是我姐看到，我姐一定会昏倒，因为她最不喜欢她什么脚就要踩到尿啊，踩到大便什么。她今天就给我一直踩尿，一直踩尿。然后她说：“妈妈不给你洗澡，我真的。” Hello， 雇员的专属粉丝，狗狗还是要教大人。我最近真的是太让他在外面了，所以我就是这几天要给他安顿在他的笼子里，不能给他太随心所欲，不然他会把自己当成王。之前明都还好好的，唉，就是对你太好了啦。妈妈唱歌了，不要理你。还有医生买饭，晚安，欢迎沙鲁，欢迎。好，这首歌其实也是想唱给你们听的。这首歌呢，就是遇见，遇见呢，就是代表我跟你们第一次在，我不知道是在，我不知道是在，有些人可能是第一次遇到我是在
看见夕阳的发表会那一天嘛，就二期生第一次跟大家见面的时候，然后我还记得那时候我非常的害羞，然后可是因为那时候也大家都不认得我们，然后我还记得我发了第一个文章，然后大家就是很热烈的给我留言啊这样子，然后就觉得很开心这样。然后之后第二次遇到是在 mini concert 吗，就跟前辈们的表演，然后我们只表演两首歌，就是爱嘎达跟樱花瓣那两首歌这样，那是第二次跟大家见面这样。然后就是那时候就觉得舞台的感觉原来是这个样子这样，这就是我跟你们的遇见这样。对，没跟到那时候没关系没关系，跟到现在就好。我第一次见面是生日会哦，佩璇是对，只想见你，我是他妹妹。什么妹妹？谁的妹妹啊？芋头欢迎，已经骑在你头上了。之前是不是有一个粉丝叫洪佑馨？哦，你是佑馨的妹妹。嗨，佑馨妹妹，找个狗狗训练师，我就是狗狗训练师。没有啦，我也把好好教了，不会太宠他。我是在二期生 mini concert 初登场那一次哦，那就是第二次跟大家见面。孙雷欢迎，汉娜比欢迎，五谢谢分享，欢迎晚上好 ，Hello 少爷好，啊唱歌喽。听见，等下我先抓 key 一下，等我一下。听见，冬天的离开，我在某年某月醒过来，好低啊！我想。的时候没有唱这么低，我觉得我喘不过气。芋头欢迎，剑骨欢迎，这改变不行，我觉得等一下詹先生欢迎，我要加个 key。等一下哦，听，谢谢剑骨的枫叶，听见冬天的离开。哦，姐姐，唱一次。哒哒，他是可以吗？哒哒，冬天。算了，陈家树刚好改名啊，你有病哦！你不想当木木了，爸爸了？木木没有爸爸了，没了，开玩笑。哎呀，会搞了。跟你们说，我刚刚才醒来的。我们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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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宝姐晚安，鹏鹏欢迎，好改回来，罗宝欢迎，对啊，又想睡了。我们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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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怎么就忘了决定了。Yeah.
了吗？你没有回想起来是什么歌吗？我等一下要发一个文，然后你们等一下要去看。我在想要现在发还是怎么样，因为我你们觉得我现在发吗？因为是一个影片。赖钱欢迎，今天开始我就是木的记符号。赖钱欢迎，爱心坤坤欢迎。等一下，我朋友太好笑了。等一下，你看，那个，他打给他。最近有一首《恋爱画板》很甜。好啊，我等一下去查。《恋爱画板》是那个内地的歌吗？我的爸爸 AKA 阿丽老公，什么意思啦？现在发也可以啊。好，那那那之歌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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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遇到好听，最近有首，对，我等下来恋爱画板，等下去查一下。什么意思？你刚刚说恋爱画板，我听听看哦。AKA 又称为 OSO K N O W N S， 什么东西 ？Hello， 哭江欢迎，欢迎。爱情有紫色、红色、蓝色、白色四种颜色，绘画出恋爱中绚烂的世界。张海贤新歌也很好听，《我的错》。啊，我知道这首歌，我知道这首歌配弦，但我要看他的吉他怎么弹，他好像没有教哦。我愿为你。爱情有紫色、红色、蓝色、白色四种颜色，绘画出爱中绚烂的世界。紫色是美好的，红色特别，白色更特别，白色更丰富，长一些。等一下，我想想。我愿为爱情有紫色、红色、蓝色、白色四种颜色。就这样，我下次会讲，但我会练。OK， 我会练。哭江欢迎 Only， 哭江谢谢你的四叶草。Hello Only 欢迎。只是 YouTube 跟 KK 的都没有找到点击，那可能真的是比较，因为可能是自创歌手吧。跟颜色有关的哦，六色彩虹也是我喜欢的一首歌，当然也有一点，什么意思？六色彩虹，六色彩虹，没有这首歌，会四种颜色很棒，风台欢迎一点年代，那个我有点找不到他吉他，我要先听，我要听大概听才可以，才会知道怎么。来不及，我要抱着你，直到看到你的皱纹，有了岁月的痕迹，直到肯定你是真的，直到失去力气。看着你。
星期六孩子想想想折扣欢迎，鼓掌欢迎。直到感觉你的发现有了白雪的痕迹，直到视线变得模糊，直到不能呼吸呼吸，让我们心音，让我们心音不离。如果全世界我也可以放弃，至少还有你值得我去珍惜，而你在这里就是。等一下，我这个 F 音麦很难呀。生命的奇迹。绿色娃娃欢迎杨哥，欢迎小杰，欢迎哭腔，欢迎。这首几首歌忍不住想跟着一起唱，其实我弹的歌都是比较以前的歌，这样。小杰欢迎，其实所以其实你们听我。所以我就会听那个嘛，红小红书宝宝，他们就是。又多了好几首要练。我最近就是一直看啊，然后一直练，这样就是也没怎么，就很无聊，在家就是一直就是在练吉他，这样就是在弹，然后就是唱歌这样。其实最主要是练唱歌，因为。就给你们看看，我其实我的日常就是这样。我这几天在家就是木木在我旁边嘛，然后他就会听我唱歌，然后他就一直睡，可能是我唱歌不好听还是什么，他没有什么想听的。然后我就拿着我的红小红书宝宝，它里面都会教很多吉他的东西，然后就看着他的谱，然后就弹，然后就唱这样。听雨的声。这首歌有点难，很充实的。木木难道是音乐神犬？他不是。和你培养木木的音乐气质，对啊，从以前给他学，给他。我想和你，我想和你。听得懂有听得懂你唱歌吗？应该听得懂吧。没有啦，哎，大家在睡了。你看我每次放唱歌的话就好像没有什么动力还是活力这样，我就想就是我唱歌太温柔了吗？还是我应该唱什么煎熬啊吵他什么的。哎，我要唱这首，这是我以前就是之前在 YouTube 听到，然后我不知道这个歌手是谁。木木与你心灵相通，KND 欢迎。他只是一个懒惰猪，做什么事都爱睡觉的猪。然后刚好就是我唱歌比较吵不醒他，我那每次吵醒猫吵他。我想和你看最美的风景，看最长的电影，听着动人的
旋律，是因为你，哦，我会陪你到下个世纪。那是多么的幸运。木木的安眠曲，对啊，我总觉得我好像成为他的佣人这样，就是还要喂他吃饭，还唱歌给他听这样子，还要帮他盖被子，摸摸这样。我再加高一点，灰灰欢迎。我想和你，我想和你，你，这也太高了，唱点嗨歌，木木会不会？不会，来看我就。他完全不会醒，完全，你看，不要吵哦，是我姐生气，不是艺术嗨，是我姐生气，不是木木生气。我想和你，我醒了，咖啡欢迎 YC 欢迎，所以其实。就是你是啊木木奴来着，对，我是木木奴来着。哒哒哒哒哒哒。姐姐息怒。没戴耳机，哎，有稻香吧。笑一个吧，啦啦啦啦啦啦，我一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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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啦啦啦啦啦啦的，一怎么按？鱼欢迎，爸爸妈妈欢迎，这是闹钟。笑一个吧，成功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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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的一童年的纸飞机，现在终于回到我手里。好嘞。他只有弹这样，还是阿丽要唱歌跑超跑情人？我不要，那个喉咙会很痛，我觉得我自己耳朵也会爆掉。上次听过一次啊，对，打个就不能在身边牵走，为什么人要这么的脆弱的真的是好无聊哦！你们会不会觉得我很无聊？就是你们这样看我弹吉他，不会吧？还记得，还记得，让我找个地。还记得你的家乡是真的城堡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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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微微笑，消失的红，我知道，不要哭。
唱嘉宾，哎、欸，那首歌很难，很难过耶。好，我来来，既然你们有点，那我觉得可以放下。也刚好现在嘛，有美女弹琴怎么会无聊？嘉宾加一耶 ，Leo 欢迎 ，Hello 欢迎，你们这么喜欢，那我也很开心，谢谢你们。对呀、啊。任何关系，感谢特别邀请来见证你的爱情。我超喜欢这女生唱歌，我慵懒的礼拜六夜晚，你听哦。我们之间已没有任何关系，感谢特别邀请来见证你的爱情。我是。提醒自己别逃避，今天你唱的歌格外美丽，很眼角为力，可惜这是你和他的婚礼，而我只是嘉宾。好难过，因为这个啊，他的婚礼，你的婚礼啦，卡比，谢谢你的掌声鼓励，一个欢迎，谢谢本丸的玫瑰。原来我们之间已没有任何关系，感谢特别邀请来见证你的爱情。我时刻写日记，别逃避。今天你装扮的歌。这就是你和他的婚礼，而我只是嘉宾。阿丽有事情没有啊？阿丽也可以 cover 嘉宾，好啊，谢谢。因为欢迎是你的行李箱，哭江是你的掌声鼓励。真的看完你的婚礼会一直想这首歌。那个、啊、不遗憾呢、啊？不遗憾怎么唱？想想，不遗憾，因为你的婚礼，所以大家阿丽的婚礼可以不要吗？我要不遗憾，不是，好像没有不遗憾的那个。爱情，哎，怎么唱？错过了就不再太高了，错过了就太高了，错过了就不遗憾，只是要错过了就不遗憾。我只会，因为我还没找到他的吉他，所以我不配是什么歌？有可能的，有明明。我来放这首歌，我喜欢这首歌。远方传来风笛，我只在意有你的讯息，这么微守着秘密，而我为你守着回忆，回忆。就不习惯牵手。等一下，我走 key 怪怪的，但我要找我的，我想唱的歌。幸福开始有预兆。
本来要唱那个，然后我就突然翻到了那个小酒窝长睫毛，然后我就唱，然后我姐就这样，然后我就说干嘛？心怀欢喜，好，唱首歌给大家听。幸福开始有预兆，缘分让我们慢慢紧靠。然后孤单被吞没了，无聊变得又化了。小酒窝长睫毛是你最美的记号，每天睡不着想念你的傻笑。你不知道我对你多么重要，有了你生命完整的刚好。小酒窝长睫毛变得无可救药，我放慢了步调，感觉像是喝醉了，终于找到心有灵犀的美好，一辈子暖暖的好，我永远爱你到老。小酒窝长睫毛，用你欢迎，鸡尾巴欢迎，吐司欢迎，姐姐是你是的，金汉先生的掌声，姐姐你是的，肯尼欢迎，接得很顺哦，好大的哈欠，所以我唱歌有一种让人家想睡觉的动力。好，我知道了，所以我以后会常常唱歌，这样你们会。就是会比较想睡觉，就没有人打字了，我就要孤单一个人。然后木木给我打呼打起来，我真的傻眼。爱情好，怎么唱了？干嘛？我现在在抓 key 呀。木木，原来你的歌声也是姐姐的爱名曲，她在睡觉比较吵。爱情我哪有那样唱歌啊？你等下被我揍啊！啊，我的鸡！爱情好像流沙，我不挣扎，随它去吧。一起弹唱，可以啊！姐姐陪我一起唱那个《开始的清新》。我想吐，我好吃太饱。不可能，不可能怀孕吧？木宝贝，宝贝，快点，姐姐。宝贝，我第一次觉得你的睫毛好长哦，到底在哪里的睫毛？我姐姐会跟我一起唱那个《开始的清新》，交谈沦为平淡。哎，这个胡须可以吧？不行。哪开车不要听阿丽唱歌会睡着，对，绝对不要。姐姐愿不愿意跟阿丽快点啊，人家说快点要变姐妹互殴直播了。对，我等一下就吉他直接打他，
NAIY， 快点姐姐看。开始的蜻蜓，开始的音呢？开始的蜻蜓的。姐姐唱歌很好听吧，是不是？我们两个的声音其实很大，有一种像是在合音又不是在合音的概念。是在被拉走，我们是被拉。对，然后我自己，谢谢掌声鼓励，谢谢赖钱的怀孕，他说他怀孕了嘛。你确定你要负责任呢？我要负责任呢，不是你，是我要负责任。谢谢用甩泥的掌声鼓励，有了姐姐完全不一样了。对啊，沙鲁谢谢你的掌声鼓励，好听，谢谢你们。你要看戏了 ？Hello， 晚上好。你们有听我的说好不哭？遇到这种稀奇古怪，如果你这样，你没有，我又恶心。的神曲，说好不哭吗？你说哪一首歌是把妹的神曲？晴天呢、哦？不可能是晴天吧？阿丽唱个建国路，建国路什么歌？行吗？因为我手很，我只是想练一下。暖暖是什么歌？你怎么唱？那个刚那个人有唱。雨晴天。他唱的怎么怪怪的？等一下。你自己怎样？等下他怎么？你自己怎么唱副歌？这个人唱的我有点怪怪。暖暖紫萱有 cover 过，真的、哦、好，
嗯，不要唱。留给他们唱啊，我唱别的，我还有很多，这里很多歌单。想见你，只想想见你。好，大家好，那么这期视频呢，就来教。未来过去，我只想见你。你穿越了千个万个世界线里，人海里相依，用尽了逻辑心机，推理爱情最难解的谜。会不会你也和我一样在等待？等一下，我要先抓 key， 秦湖线的团子。刚刚谁说他建国路？建国路是什么歌？建国路我真的不会呢，但我先听听看。建国路是谁的歌？吕长恩，欢迎。我这边没有建国路的吉他版，就有点难。长恩是秦湖欢迎团，不用理啦，没关系啊，我就是看看。好，我要唱刚刚那个想见你，那个也是原子珠原蜘蛛给我的那个歌单。一开始我本来想说，我想说我没有去听这首歌，就是想见你那首，我就不知道他在，我不知道是他在唱什么歌，然后他每天都那时候练习的时候就一直唱歌，他就一直说想见你，只想见你，未来过去了。我想说，然后结果后面我就去听了，然后我就说哎，好好听呢，这样，然后换我也喜欢听。小翔欢迎，原蜘蛛对。想见你，只对呀，想见你，只怎么唱？见你，未来过去。我只想见你，穿越了千个万个世界线里，人海里相依，用尽了我的心里，推理爱情最难解的谜。会不会你也和我一样？认证的吉娃娃主主，为什么是吉娃娃主主？陈恩欢迎，奔奔奔奔欢迎，一定很吵。蜘蛛，原蜘蛛性本善，就是原蜘蛛。手机也快没电了，接给我充电器。啊！不要再抢了。笑容的美丽的天，我要来发文了。趁我家的木木现在很安静，我先不要吵他好了，他可能会觉得，他其实可能耳朵都要破掉了。每天我唱歌给他听。尬仔是你的枫叶，喝水喝水。我要来喝水啦。对啊，如果把他吵醒，姐姐会在那边对我吱吱叫。她是一个讨厌的姐姐。没有啦。热爱105度的你，我现在想要来发文，不然我等一下直播完发文的话，
会有一点点晚了，所以就是要不要唱？不要生气，我姐会更疯，她会更想打我。因为我现在要发的文是，就是那个什么，那个就是他是我在讲什么。语言已经有点那个了。哦，它是关于木木的祖祖的招牌歌之一。祖祖的歌都是让人家有一点害怕，所以我也你们都害怕，何况是我。好了，我要唱歌，哎，我要破文。呱呱欢迎看你的文，永远不嫌晚。然后我现在，等一下我要那个。我要那个念留言，对，念留言，对，没问题，没事，没错。我不害怕煮这个，我不害怕。小红，谢谢你的团子，因为我本来就是一个蛮喜欢安静的人，好像说他很吵，没有啦，其实原子族有他可爱的地方。我的居家日常是到7了吧，对不对 ？7了，对不对？已经到7了，对不对？最后一个是几啊？请问一下，我看一下，我来看一下，我的居家是8，哦，对，7了，第7了，所以我要7，7，7，7，7，7，上课把我就欢迎。Oh baby， 情话多说一点。啦啦啦啦啦啦啦。哒哒。好，这个系列到底会出到几？就是疫情的结束就可以，对，就可以结束。Hello Log，Hello 庆推，欢迎澳门普国，欢迎。张武林真的会画画哎，他真的。他一直在画画，我就是不会画画，但是我是喜欢做卡片，我很会做卡片，喜欢做卡片。对，你们这几天都在干嘛？来说说你们的日常啦。然后我先来念那个留言，对，我来念，南山部落的咖啡厅，哪一个一起喝咖啡的那个 ？Hello， 路过咖宅。干杯，干杯！请问咖啡是要可以用干杯的吗？然后来，出来我请你，好啊，那你要请我，都看得出来他是画师了，对啊，很厉害。谢谢佩轩的留言，我看到佩轩第一个留言，他第一个留言，很棒的下午茶，为什么很棒的？因为有你，有我，有他，他是谁？木木，没有啦，喝咖啡好，喝咖啡，再忙也要喝咖啡。这是我的每天也是再怎么忙我都要喝咖啡，我已经咖啡不离身了。其实请吴志祥欢迎，杨妈都不欢迎。这张看起来好棒哦，真的，嘿嘿嘿，佩轩，我看到你的留言。整天待在家想念男生的生活了吗？阿里，没错，我想念山上的生活，以后有机会的话可以学你的豆宝遛狗遛到南山去哦。哎，好像不错哎。哦，期待那一天换木木去跟南山国小的小朋友们赛跑。嗯，真的不喝嗯不出来嘛，没有，是我会有想睡觉，像我今天就没喝，我现在就蛮想睡觉。爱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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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看起来不错，咖啡不错，还是人不错，还是什么？哈，木木超可爱，木木在睡觉。上周四开始在教育部国，部国教署上班，辛苦你了，月校。依旧大家顺利吗？终于欢迎，
叔叔欢迎木木日常，木木超可爱，他真的很可爱，他就是还是一个害羞乖乖的狗狗，然后不太喜欢乱叫，然后个性其实算是温驯的。天天黑皮多哦，没问题。每天要做的三件事，第一个是微笑，第二个是欢笑，第三个是哈哈哈大笑。天天开心的生活，祝福满满 love， 谢谢白木的可爱狗狗。来晚了，来晚了，不会不会，来晚，终于晚安，终于你的来签到。志宏欢迎，没有到晚了，九点还不算晚，好像没听到木木的声音，他在睡觉。阿里草莓，谢谢你。好，我的留言念完了。然后说好不哭，说好不哭，说好不哭是一首很难过的歌。女生角度版，阿丽爱喝咖啡，因为阿丽想要开一家咖啡厅。少爷欢迎，对，哎，木木的爸爸进来，木木真的好可爱，阿丽的歌声让他很放松，表示他很信任阿丽，确定不是因为太吵然后睡着，雨看就觉得睡觉感觉什么都会消失，所以不要听到最好。好棒，一百分，谢谢你，好温暖的歌声，所以默默睡着了。好听，谢谢，温柔，好声音，好温柔，好好听，谢谢你，拍手拍手，掌声鼓励。喝爆，我开的话你们一定要喝爆，对不对？我开自己开一个咖啡厅的话，喝爆，喝起来。阿丽姐姐嗨，好好听，谢谢，爱心爱心爱心，这改词好棒，好喜欢，好像很多爱心爱心，那我就100个爱心给你们。那阿丽有用过咖啡机或摩托？有啊，我以前在咖啡厅，老板有教我这样。阿蒙克欢迎 Daniel， 欢迎君汉，喝饱，绝对喝饱喝饱。我比较喜欢阿丽，谢谢。哎，我好像念过这个留言，对不对？我念过，我念过木木的留言。给大家一起。哎，等一下，他为什么变这个版本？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要重发，我要重发。为什么他变到那么小？等一下，我要重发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们先等我一下。IGTV 它只能的规格是怎么样的规格？为什么我的，因为我有打字啊。等一下，我觉得这样不行，不对不对，我是要1:1呢，不然都看不到我的字了。我再去改一下，你们等我一下。这是他们 IGTV 只能不小心发了不该发的，不是。不是不是，我是想要那个，我对，我要重发，对，规格跑掉，因为他那个字我看不到了。他的规格是几啊？9哦，谢谢本文，因为本文重发，谢谢本文。9:16，好，谢谢本文嘞，你救了我，我还好，我先删掉了，可是我删啦，我删了，删除。我删除，我先删除。有那个本文刚刚有讲。你哎、欸，你不要被我打哦。好，你们先再等我大概十分钟。蛇王鲁夫欢迎。吼、哦，刚刚吓死我了啦！吼、哦，你们的留言都没有了啦。洋洋好哥哥欢迎，嗨沙发马铃薯，流浪到屏东欢迎，谢谢你。啊，你饿了？你再去买冰箱，去买冰，你不是想吃冰？
还好我还没留。好，因为你留你也都留很多字。佩轩，哈哈，等待重罚。啊，阿丽撒娇，我有撒娇吗？我刚刚撒娇吗？还好我也还没 ，OK。没关系，他放着就是让你们看的，不用留言没关系，就是我们看木木他怎么听我唱歌。木木啊，你在干什么啊？你发什么？唱歌的、啊。你发了？还没，还没。木木想喝水，喝水就喝水啊。他想喝水，木木。好，我下去发了。等一下、哦。不可能这么渴。Hello， 笑笑。耶、yeah, ，这样才正常吗？刚刚那个不正常，吓死我，吓死我的毛发了。你的眼睛像星星亮晶晶，不可能打呼吧，木木。等一下哦，我先等会儿我来重发。宝贝贝。宝贝儿，宝贝木，白痴木，你不要乱叫我白痴，我在直播。我是有在用东西，我没有乱叫。你的眼睛像晶晶亮晶晶。我们刚，我们昨天我跟我姐在那边改那个什么木木的那个歌词，我们就说木木的。你这是木的眼睛吗？你的眼睛土土的，有点橘，都被你叫的变白木喽。Hello， 晚上好，欢迎 YK， 欢迎。是吗？是吗？他就是白木木，因为他很白呀、啊。你要不要吃青云？青云是什么？是啊，不要念出来。清源在全部地方都有啊。哦。清源是什么？你不知道清源？没有在喝饮料那类的。它不是饮料，它是甜品。木木之歌有。什么仙草、芋圆都在卖店。哦 ，OK， 好啊，点啊。那是仙草还是草？木木可能会选啊，我重发了，大家可以去看了。我自己也去听一下。Hello， 肥仔，肥。土土的，有点像，有点。莎莎，阿米，欢迎，拜拜拜拜。哎，别走。换封面照了，确定这次留言不会又被。不会，哭江欢迎你们，可以我等下下播你们再去留言啊，边听边打什么，阿丽唱歌唱好听，谢谢。好，你们这个留言我先不要，我先不要念，下次念。没关系，没事没事，其实我抛文的原因其实是想让大家知道我最近在干嘛，然后我也想让你们放心，我可能就是懒得留言，你可以不用打出来，陈家树，谢谢。其实抛文的意义不是，其实我之前不太喜欢抛文啊、就是我其实只有工作或什么之前啊，我想说我有时候会很少发文，但哎，你闻到。他放屁，我放屁。好臭哦！屁有讲，你才在那边，已经飘过来了。因为我之前就是大家有说我很少发文，然后我就有意识到这件事情，然后就想说，好，那我应该要发个文，多发文，让你们知道
其实就是我的生活都在干嘛这样子。对，然后飘过来了，飘过来了，我简直是屁味。自强欢迎，其实应该是家族遗传吧，应该不是只有我的问题。所以我想让大家放心，就是常常看到我，因为我们工作上又很少遇到这样，所以阿丽都用什么装胆？装胆胆档案档案胆胆哎的胆胆档档案，遗传屁味的部分嘛，不是是放屁。胆胆的安胆，9:16，对，我刚刚用9:16，就说你国语退步，不知道谁害的，应该是木木吧。好，我不要再念了。好，用什么转转？没有什么转啊，我没有转过的、啊，就是我影片制作完就直接上传，没有什么转。西瓜欢迎，就是没有什么。こんにちは，メリン。米达，米达不是韩国的吗？哎呀，好痒我的脚！刚刚脚脚，我跟讲我们家狗超爱舔人家脚，木超爱舔我脚。退着会不会只剩下木木语了？就可能啊汪汪汪这样子，就不会讲中文了。怎么那么想睡觉？到底想说哪一句话？我不知道我在讲什么，我现在脑袋是空白的。那刚一开始很大会，用那个是说 app 哦，就是那个什么 video 啊，还是什么？这是怎么念 ？video 的那个一个小鸟的台湾国语狗语，台湾木语，台湾木木狗语，台湾白木语，台湾白木木语，脑袋被你自己的歌声催眠。不是，我今天是特别想睡觉，用唱，以后阿丽用唱的，说不定比用说的清楚。好，那我去唱歌吧。你想听什么歌？我清唱。对 ，VIDODOLEA， 啊，想睡觉了。哎，姐姐，你把卡龙吃完了吗？要几点？不想吃。我超过时间。几天？4天。那先拿过来。我想补鸡。帮我拿，拜托。你那就听到别人讲你不会吃，剩一个抹茶的，你会吃哦？试试看。不是，是 VIDVIDDOLEAP， 然后上面是一个小鸟的，这个，给你们看，这个小鸟。看到吗 ？Hello， 齐青，杨哥欢迎。但是我是有买的，因为我觉得那个做影片还蛮好的。啊！哎，不对，是。你看，他起来了。对。LEAP。L E A 不是 I E A E。
兔子吧？没有，那是一只鸟，那不是兔子。嗨嗨，美丽米达又来了，我刚刚在看。都一样了，手机剪辑软体，反正都可以啊。其实好臭、哦，你们干嘛一直放屁？我没有放啊。有一个味道，是这个味道吗？啊，是冰箱的味道。没有，你闻看，古迹的味道。我这个没有味道，是冰箱。这是我们家附近的一个马卡龙，然后这个很好吃。我是觉得还好啦，但是我现在想吃甜食，就应景吃一下，因为我不喜欢吃抹茶。然后姐姐说这已经过期了。不是过期，还是说可以放两到三天，就是已经第四天了。屁味马卡龙。其实我真的不喜欢吃抹茶，但是很好吃，对不对？就是草味啊，马卡龙。对，你知道我姐给我吃一个口味超像那个肥皂的，前几天，蓝莓吗还是芒果，不知道，忘记了。现在木木还不能带出去，他打完三次预防针，他现在就打两针，只过期一天还好吧，我们不用太纠结那个一天。中隐性的玫瑰。它不是过期十天那种，就还好。如果是上班，吃面包、早餐。哦，我之前有吃过肥皂，我是吃那个沐浴乳，不小心弄到嘴巴。会不会真的是肥皂？那可能会杀我姐吧，又杀的哦。是你的味觉特别奇怪。再看一次 app 要对焦，好，马上。呼叫，谢谢追踪，这样可以吗？哎，我的讯息传来，啊，我觉得我要截图，然后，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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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个，这样看到吗？要变姐妹互杀直播了吗？你是很想看是不是玉人？对，真的。舒服嘞，其实是甜点我都吃耶，我不太抗拒甜食，什么都我都可以吃。哎，不是，你要买另外一双。我觉得那好丑，看不到。那你买这双。嗯。嗯，买。赶快快快买。你知道雨糖糖啊？他跟我买一样那双那个，黑白 Nike 那双。多少钱？六千。他说五六千，这么便宜啊！那双至少要八九千。没有，它有下来一点，因为一直在出别的颜色。人家认识的、啊，像我朋友也在买。哎，那个爸爸妈你会吗？那个我不能po限动，因为关乎就是一些工作上，我们不能。他可能会觉得我们在代言，所以你就因为我刚刚有看那个什么本丸啊什么，他们都有爱佩轩什么的，他们有打那个什么英文，你就找看。哎，也或许你的手机不是，哎，我不知道你是 app 你是苹果吗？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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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要这样。好，我打字。那我打字就你自己先看清楚，就
我就不再打了，因为其实刚刚本丸他们有打，所以我觉得你应该有看到，对。但 我觉得我可以打给你，因为是我要推荐给你的，没事。好，这边，这里。好，你要注意看咯，不要再问我咯，吼。好，好，这样。Hello， 尾椎，欢迎。6000多很贵，就是现在有在炒一个鞋，就是 Nike 的那个叫什么，那叫什么鞋？ Air 什么？就是那个美熊猫鞋美，就是什么？等我想想 ，Air Form 不是吗？反正就是大家都在炒，就是那个什么板鞋 Nike 的，然后炒到10000多块，然后就觉得很贵。Daniel， 对对对对对对对，嗯，没错。强生欢迎，好，你收到那你赶快去下载哦。哎，你要谢谢他们，他们有传给你，谢谢佩轩，宝洁欢迎。我觉得那双鞋是好看，但是就是不知道为什么大家会吵那么凶。可是因为我自己有买一双，可是对，那是我存钱买的，对，所以我自己也有一点氪金。但是我是自己存钱买的，我都穿600而已。好，我以前也都穿六，就是几百而已的鞋啊。好啊，不说鞋了，反正就是我姐姐刚好，好，不用谢谢，不用谢谢，没事没事，你要谢谢他们，他们刚刚帮你打了很多。哦，对，然后就是 Nike 所有鞋都能炒，真的吗？好啦，就是真的是大品牌，没办法，你看他们大家每一个人都喜欢穿 Nike， 从小就喜欢穿什么大牌子啊，阿迪达什么什么的之类的。配我那套，因为其实我是喜欢黑白色，我喜欢黑白灰的鞋子，所以我那时候看到那双鞋，我自己也觉得好看，然后我就存钱了。我的鞋是很少有别的颜色，但是对黑白灰的东西都很吸引我。柠檬谢谢你的枫叶，网店限时卖的全部鞋都能转卖一倍。也是很厉害，他家什么颜色都有。我姐刚给我看的是灰色，我觉得好好看，灰色灰白很好看。但我现在其实比较反而，因为以前都喜欢我的运动鞋，我以前都喜欢穿运动鞋，当然比较舒服。然后就是自从加入公司之后，就要穿一些包鞋或者是可爱的鞋子这样。然后最近就有购入一双鞋，就是是小薰姐她转卖给我的，然后她也算我便宜的。然后那双鞋真的很好看，超级好看，但是我不知道那个牌子叫什么。真的很好看，姐姐要买灰白会跟你配对哦。姐姐就是爱学啊，学人精啊。小薰姐很好看。好，我不买，我买那个。好，买。可是不过机械抢的快，跟悠悠卡一样。一秒卖光，对，哎，我姐在做那个嘛，超小箱嘛，然后又蜡笔小新的那个什么的那个东西的时候，我就说，哎，留着。就是这个鞋子是我最近，因为我之前就一直想买，一直超想买。这个叫什么？就是这双鞋。它就是有一个框框，这个有小薰的味道，拿去转卖可以炒起来。可是我不知道是什么牌耶，但我觉得这双鞋我之前就一直想买。然后我有看到那时候我跟小薰姐去教会的时候，然后我就说，哎，你这双鞋你买多少？然后她就买超贵，因为其实这双鞋真的很贵。然后我是因为小薰姐她对我很好，她就因为她很多这种类似的鞋子，
然后他就转卖给我，而且是很便宜的转卖给我这样，然后就很谢谢姐，这样，但我还是有给他钱钱。小薰姐真的谢谢，我要在这里跟他谢谢。送我，我有跟他买，我跟他买，因为我之前没有，因为他昨天才到我家，所以我就把他放房间，然后我还没整理鞋柜，鞋柜太乱了，所以我过几天再把他放到外面，我也还没穿啊，还没穿就先放房间。我还是有用差不多的原价去买，好吗？哦，我真的不知道，明明就是一双鞋，为什么可以这么贵？然后我是看上它，真的就是还蛮适合，因为我喜欢，我最近蛮喜欢复古的东西，我觉得那个东西蛮复古的，它又是就是小皮鞋那种学生鞋这样，然后我就觉得很好看。那时候是看小薰姐穿，然后我觉得好看，然后才问她的这样。那双鞋是 no， 我也是存钱啦。没有，我自己也是存钱买的，鞋都要存钱买，好吗？我哪有买很多东西？你们才一直买东西嘞，买公司的，对，我都是买二手鞋，看起来搭配古着的衣服，对啊，而且可以穿什么？它小洋装跟一些个性的都可以。我其实买鞋是最主要是它要可以很多功能。而且就是如果它真的贵，那就是人生中就是要一双就好，不要太多这样。假如说我说那双 Nike 的好了，我就说是因为我真的很喜欢穿一些比较运动风，然后为什么买它是因为它真的好搭配，然后再来就是它穿运动风穿一些小洋装其实都可以搭配，所以我才买那双鞋。然后这个是小皮鞋，是对它穿牛仔裤跟小洋装，然后穿酷酷的衣服，其实它都很好搭配，所以我才买它。而且它有增高垫高的那个什么功效，对对对，所以其实就是只要一双就够，不要买太多双的。然后就对我是懂得，可以穿很久又常穿，对啊。而且其实这种鞋它又耐穿，而且它的皮又是真的皮，所以不要，就是可以穿好几年，其实是值得的，真的。像你看，如果你说你买衣服，虽然我是很喜欢买到一两百块的衣服，便宜的，可是有些冬天需要很冷的帽T啊，或者外套，就真的需要买到稍微价位高一点的，因为这样子比较好，因为也是保暖，而且它也不容易坏掉，这样它也是比较畏寒啊或是防水的那种，我就觉得这种东西就是很实用，我就会多买这种东西，哪怕是贵，可是我觉得那是保护身体。你买什么？我想知道。这样阿丽有新照片可以发，但是我近期应该不会穿。而且我其实买这个是因为我们都很常有活动啊，然后有活动其实就是可以穿的，这样子会有种不一样的自己，这样。懂你，对，懂我，谢谢你们懂我。李真欢迎，普拉斯欢迎。你买什么？多好痒！哎、欸，梦不要再睡了啦！你再睡，人家晚上又睡不着。他现在在睡，我想。哦，我是蛮新的啦，姐姐没有穿过，姐姐只是因为她有很多类似款的，所以她就想说，
他那时候买觉得哎很好看，照片看是好看，结果他没想到他拿来的时候就是他有很多类似款，所以他才想说哎看到我想买，他就卖给我这样。那什么鞋不看，我真的不会看品牌，我也不知道什么牌子，我就是觉得好看我才会觉得 NINIHARAYA。哦，这个我知道。你买哪一个颜色的、啊？好看呢、欸，溶解鞋，大家都说它是。百搭，哎、欸，好看呢、欸。其实我觉得你可以买这双鞋，我朋友买的。什么鞋？不知道，它是帆布鞋，但我觉得你不喜欢帆布鞋的。什么什么驼？不喜欢。沙漠驼哦，好看呢、欸。哎、欸，其实蛮好看的，但我很多类似款，所以不还好没有。就是我觉得帆布鞋我不会买到那么贵，啊，它价格应该很贵耶、欸。哎呦，陈家树你也爱乱买哦，你真是你的团子。你怎么会突然想买这双？是因为，哇，很贵。Hello， 玉安，你真是演的团子。我从握手会到现在还在回血中，买什么都要想很久。那女生真的买东西就会很快速决定买什么。下播给你看，你是要传私讯 IG 的官方的。为什么眼底会是掉下来，记得回来，哎呀，记得回来。买我们的周边商品都很快速，不要回头。Hello， 博君。放在口袋，代笔欢迎。放在口袋。记得回来，因为他都忽冷忽热的。不要回头。是念博云，博云啊，对不起，博云。期待七月深写真，七月是什么呢？期待，我也期待。好热，等一下，我觉得这个冷气怪怪的。企鹅欢迎，博云，谢谢你的玫瑰。王子狗狗欢迎，记得回来。我现在不住，我想睡觉的欲望。那我要脱吗？我这可能很性感。这个不是什么外套啊，空姐的就可以想很久啊。可是我没有拍出好让你们喜欢的照片，我以后会多多注意，多多拍照。回回，谢谢你的温柔脸。记得回来。小水饺。
敷到几点？刚刚不是开冷气还是关冷气？是开冷气，不是暖气还是冷气？就突然就是因为我木木在打呼，然后我其实在旁边躺着，所以难免都会有点想睡觉。阿里杜古总，要来弹吉他了。我想睡觉就弹吉他。阿里适合性感路线，要确定，要确定。来喽，一人一狗已经快睡去。对啊，是欺负我这个老人家的感觉。我要来唱。你先想睡觉也是会传染，对不起，我传染给你们了，对不起。你写给我我要撑到晚上看，对不对啊？你在看那个？哎，我这次没有看世界杯，可惜不能睡播，要不阿丽就一起加入姐姐。对啊，世界杯，不是世界，哦，不是世界杯，不是四年一次的那个世足杯吗？是欧国杯啊。OK， 那欧国杯我很久没有看了。那时候国中看的时候是我朋友，因为他们都是踢足球的，然后他们就逼我一起看，然后就觉得很厉害。我知道小提前辈超常看，我看他现动。你写给我也是，我那时候第一次看世界杯就是跟我朋友一起看，篮球没有在看，现在都在看电影，然后跟韩剧。你和我也是四年，不过因一起所以延期一年。对啊，我觉得这个时间应该是差不多了吧，他们应该。君汉欢迎。明不白，我好歹都累了。上次世界杯我赢了一次。为什么土司土司欢迎篮球电影下半场？篮球电影下半场是什么？不明不白，不分好歹，都为了爱，有一天分开，自爱找不到爱，要不开始不败，还是更畅快，爱还是会期待。比赛我比较看闪电十一人，这不是那个吗？卡通吗？还是什么？确定这个是足球比赛？可以改呀，可以改他的版本。等一下，我的木木，你怎么那么……哎，不对，我的木木，他是。各处都为了吃吃吃吃，有一天胖得更像一头猪啊！
跑不动，跑不动，跑不动，跳不动，就是一直支持跳我的木木，哎呀，我的木木是一头猪，都为了吃吃吃，有一天吃的是100公斤之后，跑不动，跳不动，只好一只好当猪啊，爱。木，你不要再吃，我拜托你不要再吃了。哦，爱木，我呢？木要试试呢。原来木木是猪，他真的是猪。姐姐突然提示木木醒了，可以哦，这颗是好睡。木木听到是妈妈叫我吗？它就是一头猪。它就是猪，它就是猪，都为了吃吃吃。怎样的鱼鱼，怎样的鱼鱼。咬我，他真的会被我杀。他的眼睛好多，他眼睛好多了。你才是猪，你才是猪。他又在打呼了。你仔细听，你仔细听，我从未爱过你。我最近真的很喜欢这首歌。十年里发现陌生地，有理说不清，只是。我来改住那个木木的版本，要变成傻猪直播了哦。但他眼睛好多了，因为他的耳朵，所以影响了他的眼睛，所以只要他们的眼睛怪怪的，谢谢本丸的掌声鼓励，小子会知道他们的眼睛怪怪的，就是要怪耳朵。你仔细听，木木。对啊，你仔细听木木。我从未把哎，等一下我想一下，我从未把哎，我从未，我想一下，有什么歌词姐？静静欢迎，等一下我想一下，我脑袋要先思绪一下，所以不用点眼药水，暂时先不用了。反正那个眼药水跟那个耳康。需要的时候就可以再点。我从未爱过你，怎么会想念你？发什么神经？我想不到要叫他什么。我怎么突然没有词穷了？我从未哒哒哒，他是爱过你吗？所以是我从未。算了，下一首，下一首可能或许可以。我想一下有什么歌。仙女少女跟他说：“你在下面变成猪哦。”他真的是猪，他现在在打呼噜。你看，我若不讲话，他在打呼。
你们听到他打呼的声音吗？好好笑哦。你们听到他打呼吗？练练看这个。才遇到我比什么我比谁都更明白你的重要。打呼超大声，我晚上都被他打呼给吓死。我们绕了这么一圈才遇到，老了我比谁都明白重要。怎么久了我就决定了你的手就不会放掉。我们绕了这么一圈才遇到，我答应自己不再原谅直到。你给我唱下去啊。等一下，我觉得这首歌有点像在念 rap， 你知道吗？我们绕了这么一圈才遇到，我比谁都更明白你的重要。怎么久了我就决定了你的手，我握了不会放掉。我们绕了这么一圈才遇到。自己不再庸人自扰，因为我只要你的吗？让我的呢 ？NC Lily 上线，哈哈哈哈哈！但是，当我是局长，姐姐又醒来了。姐姐就是她肚子饿啊，嗯。一首歌的副歌，或许只有我懂得我，所以你没逃脱。一边在泪流，一边紧抱我，小声的说多我爱。姐姐到底 key 在哪里？教我一下。本来是你的掌声鼓励，很棒，可以发 HTV 了。紧抱我，小声地说。
首歌你们听过吗？该不会是木木是猪吧？不枉先生沙漏欢迎，好听，谢谢。嗯，这首歌很好听耶。那个自由，想自由。或许只有我懂得我，所以你没逃脱，一边在泪流，一边紧抱我，小声地说。喜欢吗？啊！声音好柔啊，快跟阿妹啊，不是阿妹，快跟木木一起打呼了。好，那你们可以一起打。以后别做朋友，他叫我夹三个 cup， 然后他到底朋友不能？姐姐 ，Tiki。快点，以后别做朋友，对啊，他叫加三个卡，再次，以后别做，不对啊，再你再上次，以后别做，不对啊，骗人骗我，算了，不要弹这首歌，三个，晚上好 ，Joy。叫我妈妹姐，姐妹合唱很棒，谢谢姐姐很棒，对，她是我的起 key 员，宝洁欢迎，谢谢你的一封信，因为有时候我一直讲话，所以 key 就会特别高，然后她都会把我大概的 key。那女孩对我说，谢谢宝洁的掌声鼓励。谢谢宝洁的掌声鼓励，也太多掌声鼓励了。修炼爱情的悲欢，我们这些努力不简单。哎，不对，修炼爱情的悲欢。我们这些努力不简单。他是串烧哎、欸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时间差不多可以报吗？首歌一起耶，修炼爱情的悲欢，修炼爱情的我们这些努力不简单，别让他怎么唱的，他说好，再次努力不简单，融化了眼泪，你真好累哦，姐姐肚子饿，你还想踢串烧？时间差不多了，还没有两个半小时。被谢谢你的夏日。
是没大了去晕开了结局。哦，这首歌好听耶，天掉了天际下的言语，而我在等你。哒啦啦啦啦啦，哒啦啦啦啦，哒啦啦啦啦啦啦。我唱对面乱唱，哈哈。想吃宵夜，我都饿了，我也饿了。手机浮在半空中，没有啦，我是放在那个异类体质聆听里。你串起来了吗？没有。笑一个吧，成功。笑一个吧，梦中仍旧不是梦呓，让自己快乐快乐，这才叫做意义。童年的纸飞机，现在终于飞到我手里。所谓的那快乐，却让我在电力日蜻蜓追到累了，流着汗水过黑夜，风雷听到。谢谢枯江的一封信。我有什么特异功能？他是加什么 key 啊？好，我大概知道这个怎么唱，等下。嘿，笑一个吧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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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李佳唱哦，等一下哦，我先听那个龙龙欢迎。好，姐你开始唱哦，不叫姐唱，唱副歌。还记得小时的晨跑，举着稻香，继续奔跑，微笑，快点啊！肚子饿的呢。你不是要点那个？提交进阶，全面 Hello 哎，唱题。
哦，得不到就更加爱。路过了学校花店，荒野的海边，有一种浪漫的爱，是浪费时间，徘徊的花世界。终于欢迎，谢谢爱主。哎，为什么冷气那么热？你一直在动的那个位置，我这边会冷死你。路过了学校花店，荒野的海边，有一种浪漫的爱是浪费。等下我先抓 K 一下哈。下雨天，好，下雨天，下雨天，下雨天，我知道怎么唱，但是我要找 key， 我要找一下那个吉他。我跟你说，我只会简单的。哎，下雨天怎么唱？等下，天了怎么办？好，下雨天，天天，他怎么下雨天？想你，不敢打给你，我找不到原因，发现了身边的声音变得好熟悉，沉默的场景，你喃喃一滴，喃喃喃一滴。等一下，我要先截图，等一下。然后我找那个，好，来唱咯，听好，回回。好，姐姐开始。下雨天了怎么办？我好想你，不敢打给你，我找不到原因。为什么身边的声音变得好熟悉？沉默的场景，做你的代替。我找副歌，等一下，找副歌的谱，等一下。哎，很臭哎、欸！你大便，姐姐她大便好臭，好臭！我没闻到哎、欸。你吃我？啊！你闻你闻。好。怎样的雨？好臭哦！不要吵了，你大便是香的。我在唱歌哎，默默，你给他擦屁股了吗？我姐在那边骂人。谁大便是香的？你叫他这么跟我讲。有啊，我啊。不行。怎样的雨？怎样的？别说你会
睡觉吗？怎么突然？他只是想试剧。你就唱副歌。我在擦大便，能唱副歌。好冷哦，其实有点冷呢。他在闻你的屁股。我又没有大便。我要出去了，我要出去了。我姐每次都在呛我。一个人牵线，一个人牵线，一个人擦泪，一个人好累。怎样的雨，怎样的夜，怎样的我，那个感想念。等一下，他做假四 key。怎样的雨？歌手，大家叫我点什么歌，我就唱什么歌。快点，你们这样小盒子私讯我去，我去练歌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手有点痛，看我的手，应该看不到，算了，破坏了气氛。还有，现在连喝水都有闻到屁大便的味道。木木妈妈还是最爱你了呀。帮忙，先去帮忙擦大便好不好？妈妈过来。哎，撞我！大便我还是很爱你哦，我还是敢抱你哦。我又给他擦屁股了。来，跟大家说晚安，接着跟他室友哦。晚上。木木跟大家说晚安，这样子，这样子，大家晚安，我亲木木宝贝，这样子。我来，我跟大家晚安。它很香哎，它是这世界上最香的动物了。妈妈爱你哦，宝贝。你知道我给它买一个围兜兜，超可爱的。辛苦了，晚安。不，不会辛苦啊。前面一只可爱的狗狗，还没拜拜，我还没念榜，我还有15分钟哎。我们把15分钟留给大家。突然想喝。木木，你看大家跟你说嗨，这样。这个是气泡水，它就是呆啊，它的特征就是呆、傻、笨。而且现在掉毛哎，你们知道吗？现在掉毛，嗨，女儿，你有事吗你？嗨，木木，嗨，哭江。木木啊，大家都在跟你 hello 哎，你跟大家说 hello，hello，hello，hi， 你们好，我的名字叫木木，我就是你们传说中的猪，我是一头猪，我怎么样都爱睡觉，妈妈再怎么吵我都爱睡觉。木木大便了，怎么我哎，不能这样子。木木好可爱，胆小狗英雄木木，哎，有点像哎，素雅，其实蛮雅素，雅素，对不起，其实蛮像胆小狗英雄的那个。因为他刚起来大便呢，他现在起来本本，所以他就是想要休息，然后我们一直吵他，哎，他现在变大只了呢。我之前就想说，哎，它怎么快长那么快那么快？因为它之前才3.6公斤，来我家的时候，它过一个礼拜，它直接变到4.3公斤，很恐怖的变胖。
就是很会吃。为什么是摸你的身体都热热？哎，狗狗的身体，狗狗的身体为什么都会热热的？你干嘛摸？啊，你下去。一种恶叫阿丽觉得木木恶，是我姐，不是她，不是我。我过去，你要喝水水？不然是冷的吗？不是，我的意思是说，为什么那么热？不是，它是背耶，它是背耶。是背那边冷，冷冷的。狗狗的体温本来就是比较，真的吗？是吗？哦，真的、哦。不可以养那个，哎呀，我就是担心嘛，奇怪了你们，晚点吧，不要吵。第一名是木木的爸爸，谢谢你，哎，你送5230的钻石。罗宝杰第二名，谢谢你。第三名是笑笑，谢谢笑笑。第四名是玲玲神推，谢谢。第五名是本丸，谢谢本丸。第六名是回回，谢谢回回。第七名是云汉，谢谢云汉。第八名是钟颖，谢谢钟颖。第九名是哭江，谢谢哭江。第十名是咖波猫，谢谢咖波猫。第十一名是傅伟，谢谢傅伟。第十二是高 B， 谢谢高 B。第十三是 Ben， 谢谢 Ben。第十四是柠檬，谢谢柠檬。第十五是乐苦啦，谢谢乐苦啦。第十六是哎呦呀，谢谢哎呦呀。十七名是秦湖，谢谢秦湖。十八名是君汉，谢谢君汉。第十九名是吉思阳，谢谢吉思阳。二十名是吉米周，谢谢吉思。二十一是朱里安，谢谢朱里安。二十二是哭江，谢谢哭江。二十三是剑骨，谢谢剑骨。二十四名是福福猫，谢谢福福猫。第二十五是博君，谢谢博君。二十六是威鲁，谢谢威鲁。二七名是小红，谢谢小红。二十八名李真，谢谢李真。二十九名是北原神推，谢谢北原神推。好，三十名是路过的尬仔，谢谢尬仔。三十一名是袁甩泥，谢谢甩泥。三十二名是六五八，谢谢六五八。三十三名是晴天，谢谢晴天。三十四名是沙鲁，谢谢沙鲁。我忘记什么，你忘记什么？哈喽苏玉伟，欢迎。我忘记改为木木的继父了，没关系。木木你在干嘛？他狂的跳我的床，就是有病。对呀，哈喽博红，欢迎郑博红。怎样的雨？好，再会再唱是雨下雨天的，没问题。先等我练完。那你们这几天有乖乖待在家吗？都在干嘛？我待在家待到快要发懵，哎，但我有出去去办事情。嗯，就是他在吃药，他超想吃药。
你想看西药吗？来西药，我不会照到你的，就给他吃呗，我没有照到你，我照别人。吃糖果喽！哎，你也吃给他太快了吧？没有，你看我在舔吗？哎，我们上次去那个医院，他直接一支下去，你吓死我了！很好吃哈、哦，同学，百慕同学，看一下妈妈这里。嗯，现在比较配合，下午大家不配合什么？嗯、跟他在赌气，没打是不是？这眼睛比豆宝的眼睛还大，真的。你知道我姐好像，因为我姐姐的眼睛超大的嘛，药是甜的，对，药是甜的，所以她很喜欢。都是用罐的，真的。她直接一次进去呢，到底是怎么样？她都还没。我姐姐她就是给她喂的很像吃糖果，所以然后她就很喜欢每这只狗。然后重点是，我跟她说，因为她的眼睛很大，就有点像到我姐，因为我姐的眼睛很大。然后我姐就说，因为我们有两个妈妈嘛，她就说，她就说木木啊，然后我姐就说木木、啊，那你的鼻子可不可以像你妈妈一点一点就好了，我不求太多一点。结果那鼻子塌的跟我一样，她吃的很开心啊，她真的吃的很开心。你看他还要炯炯有神的样子，要还要我还要哦，继续哦，继续妈妈。你在那握手吗？你在握手？握手，握手，握手，握手。手手呢？我在吃现在的早餐。没有在吃卫生纸。手手。擦嘴巴。不是吃啦，手手啦，对啦，手手啦，吃啦，笨狗，真是笨。哎，他刚刚我他们说他很像那个什么《胆小英雄》里面的那只狗，你不觉得很像吗？你知道《胆小英雄》吗？那个卡通。胆小狗英雄。对。胆小英雄是死。哈哈哈。姐姐头发是不是该补染？这不是重点好吗，玉人。木木，你要跟他晚安喽。可以切换镜头。木木，木木，来来来来，哎，来来来，对，握手，来，哎，手手，手手，好可爱。他还在等吃的，他觉得说他还有眼，他还有吃的。姐姐人设就是布丁头，你们可以不要这样在意姐姐的一举一动吗？待会切换镜头。只有你啊！哦，有教他握手啊，但是要有吃饭的时候他才会握手。木木缩了手。哎、欸，我今天特别不……哎、欸，你想吃什么，姐？那你刚刚在干嘛？干嘛？你这样直播会照到我吧？没有啊，没有照到你啊。我把它用过去一点。我用过来了。叫你叫。你自己说，自己叫边，自己叫边录的，然后在那边又在那边故意。故意蛮凌乱的，什么凌乱？是我房间吗？还是桌子？不过再上去一次，你再弄他，你再叫他也可以。嗯，来，来，跳上去，跳上去，他在咬你，他的屁股好可爱哦，这样。哎，他咳嗽了。那你该多一点水，我两手剩一点。赐给你圣水。对啊，是谁？嗯，棒。
没故意，姐姐已经很常出镜，姐姐就故意出镜。谁故意呀、啊？天。谢谢小宝的善点。莫，我不可以舔哦。嗯，我正要跟大家晚安，我待会要卸妆。Good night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晚安，奶奶 ，Good night， 玉人晚安，钟颖晚安，灰灰辛苦了，柠檬谢谢晚安，奶奶，牙树谢谢晚安，酷酱拜拜，水泥拜拜，宝姐拜拜，爸爸妈拜拜拜拜，苏雅，以前那个男生头不是你姐姐吗？也是姐姐呀、啊，灰灰欢迎拜拜，季思阳欢迎，月少欢迎，我不可以，不可以咬、啊、那个。拜拜拜拜拜拜，晚安晚安，拜拜火火，拜拜。草木木。今天阿丽真的好真，谢谢夏夏，晚安晚安，早点休息好，我要去跟我家的狗狗玩。